大家好，我是暑修微积分的同学陈子琪，我要来解作业二的第五题。第一题呢是它的题目是这样子，它给一个 function f x 等于 x 减 a 的 m 次方乘 x 减 b 的 n 次方，然后 a 小于 b，m 跟 n 都是正等数。然后它题目问说有没有可能找一个实数 c 会使就是在 a、b 之间，然后会使得 f 方 c 等于零。然后如果是的话，那 c 等于多少？然后因为 m 跟 n 是正等数嘛，所以 f(x) 是多样式的函数，所以 f(x) 是可微的。那我们就把 f(x) 微分。那它的导函数呢，就是这个微不微，就是微不微，然后加上不微微不微微，然后把 x 减 a 乘的 m 减一次方乘上 x 减 b 的 n 减一次方提出来，然后其他的把它整理一下，变这样子。那 f 方 c 等于零的话，那 f 方 c 就是这样子嘛。然后这个部分呢，因为 c 是在 a 跟 b 之间，所以这个部分是不等于零，所以就只有这个地方有可能会等于零。那这个部分等于零的话，那我们就解 c 是 n 加 n 分之 na 加 nb。那我们高中学的那个分点公式呢，就可以用到了。那假设那 a 跟 b 落在数线上是这样子，这两个点的话，那 c 的话就是在 a 跟 b 中间，而且这个距离比这个距离是 n 比 n。所以呢 ，c 是在 a 跟 b 中间，然后 c 是这样子，